各位弟兄姐妹朋友们平安。我们今天呢要把这个雅各书看完了，还不错。我希望你们看了这本书跟我一样的觉得是蛮好用的，我觉得很适合我们的基督徒 的要求，因为我们的需要，因为它根本就是教我们怎么做事，怎么做基督好的基督徒。那这个好处呢，就是因为我们要了解我们还在一个罪人的世界中，所以呢我们要活出来我们的信心在这种世界的是很难，所以雅各书让我们有这个好处，就是帮助我们来活出来我们的信心。但是雅各呢，他解决这封信 的方法呢，就是让我们知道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那我们的基督徒生命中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祷告。我们要活出来我们的忠心，活出来我们的信心，就是要用祷告来活出来的。要让那些不信的人看到我们是用祷告的手来过日子啊！一天到我们比如说我们同事啊，不信的同事跟我们说话的时候呢，我们要找机会跟他们祷告。这个是也是传福音的一个机会啊！没人会拒绝你为他们祷告，除非是很奇怪的人啊！你知道吗？我在神学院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个老师，他常常喜欢用这个方法来提醒我们。他说：“你要知道一个教会的一些特色点了，你就看看这个三点。比如说，你要看看这个教会的人很喜欢、很爱这个教场，很爱这个教会。那你要看礼拜天早上有出来的是多少人。你要看看这个教会爱不爱他们的牧师。”你要看礼拜天晚上的聚会有多少人参加，那你要看这个教会爱不爱耶稣，你要看礼拜三晚上的祷告会有多少人参加。所以这个我发觉这个是很对的一个看法。很多教会的参加聚会的很多，参加什么活动的有很多，留下来吃饭的也很多，他是参加祷告会的很少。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个过于场的是很蒙福的，因为我们当中 有不少的人 是参加我们的祷告会，我是 很安慰 也很鼓励的，所以还不错的。那雅各呢，他强调在这个封信里面的祷告是我们的有忠心的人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主要 的要做的一个事情啊。那他分析这个重要性的是用三段的方法，十三节到十四节，他就是重点就是说，有忠心的人是要祷告，就这样子。十五节到十八节，我们祷告的人是要有信心，我们的祷告上帝是要听的，是上帝会听的，我们的祷告是会有力量的。十九节到二十节呢，强调我们有忠心的人是要为别人祷告，我们也要跟弟兄姐妹一起祷告，这个三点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看这个经文之前，我们先祷告一下。慈爱的父，我们现在我们用感恩的心，因为你给我们祷告的恩典，你可以给我们祷告 的力量，你让我们知道你是听祷告的神。我们真的是很感谢的，再感谢的这样子的恩典了。今天 的主题就是祷告为主了。谢谢你让我们有这个雅各书，他的教导是很丰富的，让我们知道怎么样往前走，做一个好的基督徒，有信位的，是有忠心的人在这个世界里面的。是有很多的帮助的，所以求着你让我们不要光是听，让我们听进去，让你的话透过这个雅各书来改变我们的生命，改变我们往前走的路，改变我们的生活。这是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好吧，那我们现在呢，整本雅各书看完了，我们可以
稍微讲一下它的主题是什么，是不是？你看英文跟中文比较看不出来这个重点，但是呢，你看原文呢，很清楚知道它这个整本里面有54个命令，不是说哦你可以怎么做，哦你最好怎么做，哦你方便你可以怎么做，不是，54次他跟你说，你就是要这样子，你一定要这个样子，你一定要就那个样子啊。那我们一路都学到很多了，所以对我们来讲，是让我们喜欢有命令的，因为比较好，比原则好学嘛，是不是？你可以做这个，你不可以做这个，就这么简单。原则比较好，比较难学，是不是？所以很多人都喜欢雅各书，是因为这样子的。那这种命令呢，适合那个时候的人，也适合我们今天的基督徒，都很合适我们了。但是他的最基本 的主题呢是什么呢？他就是说，好，你说你是基督徒，你说你是有信心吗？好，给我看。英文就是 Show me, don't tell me。你是基督徒吗？好，我要给看到你是基督徒。你不用跟我说，我要看你的行为，看看你是不是有这种基督徒的香味镶浸在你的身上。要 show me, don't tell me。那他写了这封信呢，他那么多的命令在里面的，他最重要的对我们的命令留到最后，就是祷告。那这个祷告的时候呢，祷告的习惯，祷告的方法，是最明显的东西，让我们可以分辨我们跟非基督徒的生命。因为非基督徒他们不喜欢祷告啊，就算他们喜欢来参加教会，喜欢教会的生活，非基督徒不会喜欢祷告。他们一个人在家 来的时候，他们不会祷告。但是真正的基督徒，真正的认识主的人，他们都是用祷告的手来过日子。所以对雅各呢，这是很重要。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信呢，他也是一开始的时候他是也强调祷告，结束的时候也是强调这个祷告。所以一章一节到十二节呢，他的主题就是让我们知道，你面对挑战的时候呢，你第一件事情就是要祷告。你第一件事情就是说，啊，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办，我现在有这个挑战，我需要你的帮忙，我需要你的带领，我需要你的勇气，我需要你的知道怎么样我过这条路啊，我一个人不行，我受不了啊，我需要你的力量，我不要跌倒，特别是我要面对挑战的时候，我不要世界看到我跌倒在这个挑战中，我要看让他们看到我是有力量，我是有信心，我是有你。五章十三到二十节呢，你可以算出来的，英文跟中文也差不多，就是你可以算到他用祷告这个两个字用了七次，很多次啊，短短的一个十三节到二十节讲了七次啊。所以我们说我们是忠心的人，我们说我们是有信心的人，我们不能拒绝这个祷告的重要性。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今天就是要问这个问题，你会祷告吗？你相信祷告的力量吗？你在挑战中的时候呢，你会祷告吗？你一个人在家的时候呢，没人看到的时候呢，你会祷告吗？我们要问这个问题。好，我们第一段十三节到十四节先分析一下。你看看第三十三节，他说你
在难处中的时候呢，你要祷告；你喜乐的时候呢，你要用赞美的心。所以这个说法就是好像一个基督徒好像只有两个行为，就是只有两个个性，一个行为呢就是祷告的行为，另外一个行为呢就是用感恩喜乐赞美的行为。我们用这个两个行为做主题，我们很快就变成跟我们的非基督徒 的邻居朋友们家里人都很大的差别了，非常非常大的差别了。所以但是呢 有一个 很明显的一个问题我们要面对的，我们面对挑战的时候呢，我们发生有生病的时候呢，或是我们的家里人，或是我们爱的人有生病的时候呢，我们用祷告的手来为他们的健康，为他们的医治，参拜说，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参拜说，那个人有医治吗？有的时候有啊，确实有啊，我看到有的时候是有，但是呢，常常是没有。我坦白跟你说，我为了一些我很爱的人，希望他们可以被医治啊，但是他们还是过世啊。所以我们要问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的祷告的力量不够吗？我们用的祷告的方法不对吗？是不是要用别的方法祷告？所以我们因此这个雅各书，我们要面对这个问题，我们要了解这个问题了。然后呢，最重要呢，因为雅各已经说了，你痛苦中要用祷告的时候，喜乐的时候呢是要用赞美的心。所以我们怎么样变成从痛苦的祷告变成喜乐的心？我们一定要学习啊，因为我们的状态是不改变了，不管我们用什么方法祷告，我们还是会面对现实的世纪的生活。我们是在罪人的世界里面的，那因为我们是活在罪人的世界，我们就是会碰到这种难处。所以我们一定要在这个难处的世纪的现实的生活中要有喜乐。所以我觉得雅各帮助我们在这方面的。你记不记得我们上一次在五章八节的时候呢，有一个主题说我们的行为，我们的信心，我们的中心是要用往前看的中心，是用往前看的信心。看什么呢？你记不记得我们要看耶稣要回来的事实，因为我们有信心耶稣可能是今天，可能是明天，可能是下一个礼拜，可能是再过20年，可能再过2000年啊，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知道他一定会回来。那因为我们的眼睛是往前看，等候那一天，我们是有盼望，我们是有信心，我们是有勇气面对我们今天该面对的事实。所以呢，从五章八节开始到现在呢，在这一段呢，雅各让我们知道有另外一个对我们有帮助的方法来面对我们现在的状态。我们看看13节到20节，我已经说了祷告，又说了七次，所以祷告当然是很重要的。但是你没有发觉他说还有另外一个东西也说了七次啊，你们看，他说要有耐心，要忍耐的祷告，要用耐心的方法去祷告。所以雅各的重点就是说，你有信心的祷告，但是呢，没有那个耐心
没有忍耐 的祷告，那你的祷告是假的。那你祷告是假的的话，你的信心也是假的。 你了解这样子吗？他说你有真正的信心你会祷告，那你的祷告是真正的祷告的话呢，你一定 有耐心跟耐力的跟忍耐的祷告。怎么说呢？我们可能不懂为什么上帝会允许我们有的时候要面对那么痛苦 的生命了。我有很多同事啊，在 Canada 很多同事啊有问过我，为什么上帝允许我的姐姐有这样子那么痛苦的死掉，为什么我的儿子有这样子的那么大的病呢？他才七岁，为什么才要面对那么大的病？问为什么是我们可以问了。你们知道怎么回答这个问题吗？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是活在罪人的世界里面的，这个罪影响到一切 的环境了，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健康，我们的跟人之间的关系，我们的工作，我们的年纪，我们的穿的衣服的样子，我们讲话的样子，什么都是 被影响到了。我们避免不了我们会老了，我们会生病，我们会死了，因为罪，都是因为罪。所以我们不应该那么样的 surprise 说，哦，为什么那个人死，为什么这个人死，为什么那个人生病了。事实上我们应该 surprise 的地方，我们应该压抑的地方是说，哦，为什么有那么多喜乐，为什么那么多快乐，为什么有那么多你愿意这样子的很诚恳的去教会 去敬拜神，为什么有那么多漂亮的东西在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合一的地方，为什么有爱。这个问题我们要应该问了。所以 我每次有人问我这样子的时候，我都会用这个方法来劝他们了，然后变成是传福音给他们，从罪的事实说，那既然我们是罪人，我们没有办法改变这个状态啊，没有办法改变我们是罪人的事实，所以我们要依靠耶稣，他是唯一的道路，让我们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 你可以试试看啊，这个是传福音的方法嘛，你为一个人祷告，听一下他们的苦水，他们到时候一定会问了，为什么？那你就回答。所以我们可能不懂为什么上帝有的时候有医治啊，有的时候是解决问题，但是很多时候是没有啊。我们可能不是完全懂，是真的，但是我们需要信心面对这个事实。那这个信心呢，是一定是 有祷告的信心，那这个祷告呢，是有忍耐，是有耐心来面对我们的活在罪人的世界的事实。我跟你们说，见了一定不喜欢我这样子说了，我每次提到他，我讲到的时候提到他，他回去的时候我被挨骂了，他说你不要提到我在讲到的时候但是我还是要说了，我们结婚的时候，那他是不乖的基督徒，我是不信的。我们结婚的时候，他你可以问他为什么了，他会说他被骗了。但是 anyway， 我的重点不是这个。他了解我不是基督徒以后呢，他花20多年为我祷告，20多年了为我祷告。这是不是有耐心吗？不是有忍耐吗？他一路跟一个不信的人结婚了。对， 我们的婚姻是还可以啊，没有什么大问题了，我们是 很有爱心的在一起的。但是呢，就是有一大半的生命的主题 就 不是在那边的。我信了以后我才知道了这个不见了，但是他花了，他愿意每一天为我祷告，为我的信心，为我的那个，为我的生命，为我的那个灵魂来祷告。
哎，不止他了，以前他去的教会，像汉姐以前也是啊，他每一个礼拜为我的灵魂祷告。所以这个才是信心啊，这个才是有耐心，这个才是有忍耐的。因为这种祷告就等于是说，哦，上帝，这个人还不信了，但是他爱我，我也爱他，求是你怜悯他了，求是你的话又说了，对我们好的人，你会大倍的对他们好，求是你对他好，给他最好的事情就是要救他了。你有没有这样子的耐心，为一个人用20年为一个人祷告？所以我真心的时候呢，他有点不相信啊，他在那边张了嘴巴都不相信啊，真的是奇妙，那是另外一个事。好，我们回到主题。没有耐心 的祷告不是真正的祷告，没有耐心没有忍耐 的祷告，这种祷告是怎么样的祷告呢？是像控制神的祷告。弟兄姐妹，我们是不能控制神，你不要认为你可以，我一祷告了，我的有力量的意思就是说，我明天我要买一个车子，我没钱，然后啊，你要听话啦，不是这样子的。哦，我的妈妈现在生病啊，你可不可以救她了？她是一个好的人啊，不是这样子的，不是，我们不能控制神啊，但是还是要祷告，为什么呢？因为圣经怎么说了，你什么凡事都要祷告，大事小事的，你担心的事，你不担心的事啊，你开心的事，你痛苦的事啊，都要摆在他的面前祷告。为什么？就是因为这样子的，因为圣经说我们要这样做了，我们这样子的祷告是谦卑的祷告，是愿意听话的祷告，是愿意了解上帝的权力比我大，我是跟随他了，不是他跟随我，是很重要的差别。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交叉点，祷告跟忍耐的交叉点了，让我们比较了解一个真正的有信心的人跟非信的人，就是不是真正 的信有信心的人。那这种了解呢，帮助我们进入14节的时候呢，我们用这种方法来了解14节是有帮助的。你看看第14节就说，哦，你们有生病的人，你要到教会的长老来拜托他们来为你祷告，还抹油。你们等一下我们讨论的时候，我们在分享的时间，我要问你们，有没有人这样子做过了？生病的时候有没有去长老去问他们抹油？我还没有，我没有去想过我生病的，因为我生病的时候就是不是很严重 的病。他这个意思就是，特别是那种比较严重的病的时候，那我们可以做啊，我们这个教会也可以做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个14节的时候呢，我们还要问另外一个问题，我们的长老有什么特别的能力吗？他们有什么特别的方法吗？他们的祷告比我们的祷告有力量吗？他们比较接近上帝吗？你可以问这个问题啊，为什么说我们要去找长老，为什么我们不找弟兄姐妹？Well, 有原因的。这个14节好像是一个像一个图画一样，让我们看到一个健康的教会。一个健康的 教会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个，就是弟兄姐妹都相信祷告的力量。第二个呢，这个教会，一个健康的教会的长老都是，第一个是真正的基督徒，第二个呢是成熟的基督徒，
不是刚刚信的，也不是说、哦、他们因为在社会里面的成功都 还口头上说他们是基督徒，那哦，那你就变成这样好了，不是这种人，是真正的基督徒。那因为他们是真正的基督徒，他们 有这种相信祷告的力量 的本分在他们的身上，而且呢，他们还可以比较会看到你们过来的人，你们的成熟度，你们是不是认为你可以控制神，或是我们是要把我们自己包含我们的生命摆在上帝的面前，求主他掌权。所以这种长老是比较重要的，所以他是用这个方法说你要找这种长老。那你还可以问了、啊，那个油呢是哪一种油？应该是橄榄油，但是没有说了，所以什么油应该可以啊？但是那个油本身，那个有什么特别的 magic 吗？这个油可以医治人吗？没有，事实上就是一个传统的一个好像让你比较诚恳的很比较严肃 的方法。我们的心性有的时候需要这样子的，好像有一个很严肃的有方法 的过程 来面对我们的需要。所以有的也不是很重要，没有有也没什么关系啊。但是呢，我们拥有 的原因是什么呢？这是回到九页 的教导，在九页 的说法呢，就是说 你在他那个神殿里面的要用的每一件事情，包含他们的 priest 啊，什么 chief priest 那些都，还要包含那些工具啊，他们在神殿里面用的每一个工具啊，都是要把他们圣洁了。圣洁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只有给圣殿用。这个叉子呢，在圣殿用的，不可以带到外面去用。所以啊，把它圣洁，这是一个东西，但是要把它圣洁放在上帝的面前，给上帝的圣殿用，专门用的。那他们怎么做呢？他们拥有啊，他们祷告啊，为这个东西抹油，祷告，求神祝福这个东西，让他的被用的时候是赞美神，是归荣耀给神的。所以我们也是比较难听的话，就是说我们变成基督徒，我们也变成上帝的东西，你也可以这么说。所以呢，我们抹那个油，我们生病的时候抹了那个油，就是像一个提醒，让我们知道哦，我们不是普通的人啊，我们是属于上帝的儿女之一啊，我们是圣洁的，我们是被从社会拿出来放一边给上帝用的。所以只有真正的信这个的人是有用的。所以比如说我们很多教会，他们说 哦你外面的还不信的人，就鼓励他们进来为他们祷告。 你为不信的人祷告 是没有用啊，这是为信的人才有力量啊。而且这个力量是什么呢？不是说哦，用这个方法请一个长老，然后你是真信了，他是真信了，你用那个橄榄油，而且是 cold pressed 的橄榄油，不是随便的便宜的橄榄油，那你就会被医治，不是这个意思啊。你用这个方法就是诚恳的方法，把你的心摆在上帝的面前，说我现在的难处是给你的，因为我没有办法自己解决，就像我自己的罪一样，要被白给他了。求着你掌权，求着你给我勇气去面对我现在该面对的，求着你给我力量，在我的难处中发出来的是光亮，
是喜乐，是你的力量，是这样子的。所以这种雅各呢， 你可以看到这个信心跟祷告跟忍耐 都有一个交叉点嘛， 就是一个 连光 的地方嘛。 你不能 你没有真正的耐心，你没有不可能有真正 的祷告，你没有真正的祷告，你不可能有真正的信心，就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拿了这个了解去看下一段了，十五节到十八节了。就是有忠心的人，有真正的信心的人，是要相信祷告的力量。那这个呢，就让我们看到有一个，我们刚刚分析那个信心跟祷告跟耐心的交叉口。这一段呢，是让我们知道那个生病跟罪跟信心跟得救也有一个交叉点。好， 我们先看十五节。这个得救，这个救的这个字啊，在那个十五节说，哦，你们生病的人，你要到长老的面前了，然后有这个方法，可能会被救了。那这个救这个意思呢，这个英文跟中文跟希腊文，我怎么解释这个比较复杂一点了。但是我们从希腊文开始说呢，他用的希腊文的字呢，就是一个希腊文字叫收走。这个收走呢，是跟英文一样，你说 saved，有的时候是讲得救，有的时候是讲那个救，有的时候是讲，也可以讲是医治啊。有另外一个字在希腊文说 therapeuo， 这个字呢，平常也是一样，可以英文是可以变成 saved， 但是比较常用的地方就是说在医治的用法了。但是雅各不是用 therapeuo 在这边，他是用收走，所以你可以说。他的意思是偏向得救的意思，不是偏向医治的意思啊。所以这个是要用一点，我们要想一想这个为什么他用这个字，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子说了。那我们刚刚分析过了，我们从这个方法来开始。我们诚实的说，我们都知道。有的时候呢，我们祷告没有好的结局。从我们的立场，我们从世界 的立场来说，我们唯一一个人生病了，他还是没有医治啊。我们唯一一个人祷告，为了他，比如说他在病床上，在医院里面，好，我们每个弟兄姐妹一起祷为他祷告，他还是死啊。我们要很诚实的面对这个事实啊，常常是这样子的。但是我跟你说了，假如我们的祷告是可以救人，想想看，我们的祷告是可以救人的话呢，没有一个人会死啊，没有一个人会死啊。为什么呢？因为假如我们就光是我们这边二十几个人三十几个人在这边了，假如我们有这个力量说可以控制神说，哦，这个人生病了，求你医治他了，然后他就不死了，这个话 一下子就会传出去了，一大堆的人就会来了，一大堆人说，哦，你要为我祷告，你要为那个人祷告，那他们就学到这个方法来祷，正确的方法来祷告，来 救人的方法，那就 一下子就没人死啊，是不是这样子的？那没人死 的结果呢，就变成罪也没有关系啊，因为我们会死，我们会生病是因为罪，这样我们不生病 不死的话，就是 表示我们的罪没有关系，那罪没有关系的话呢，那我们就不需要神啊。 你看到这样子 的连贯吗？
所以不合逻辑啊，我们是不能控制神了。有的时候呢，我们生病了，会更生病了。有时候我们更生病以后，我们会死了。有的时候呢，神跟我们说了，我们祷告，跟我说，我的恩典够你用。他跟使徒保罗怎么说了？你不要当这样子祷告，我给你的恩典够你用了。有的时候是这样子的。所以在十五节那边说，有信心，有真心的祷告，会救生病的那个人。看清楚啊，他有没有说有可能会救他？有没有说有的时候会救他？他有没有说也许会救他了？没有，他是用肯定的方法，一个有相信的、耐心的、真正的信心的祷告，会救那个人。嗯，这个要。你看了这个的时候，你应该开始哦，这个跟 Paul 刚刚说的好像有冲突了，是不是？是不是？好，你先放在那边一下，你想一想，我们再继续分析，看看有答案了。我们还要分析一下这个有信心的祷告是什么了。这种有信心的祷告是什么呢？是一个人祷告的时候，那个人相信祷告的力量，他也相信上帝在掌权，他也相信他自己的得救。所以呢，有另外一个说法， 有另外一个事情， 你注意一下那个最后一节，那个十九到二十节了。你看看他好像很突然就变成跟罪有关系的，说你为一个罪人祷告啊，你为他来抓回来的，这是很蒙福的事情啊，这不是新的事情啊，这个都有跟这个有关系的。所以呢他用了这个希腊文的方法说救会被救的，他是用那个收走的说法，不是Therapeuo， 我们应该想到呢，他的强调不是医治，他的强调是得救，至少是跟得救跟医治是有关系，就是了。所以呢，他的意思就是说，让我提醒我们说，你的信心跟罪、跟生病、跟得救都有关系的。怎么说呢？我可以很简单的解释啊，我多少有说过了。我们被创造的时候呢，上帝创造的方法是完美的，一切都是好的，都没有罪。亚当跟夏娃在伊甸园不知道多久，但是他们成功了蛮久，一段时间跟上帝相处的方法成功了，不知道多久就是了。但是他们后来呢，犯罪以后呢，犯罪以后的结果是什么呢？开始有人老化了，开始创造就开始有死的可能性了，开始腐化的，开始有死，那这个都是因为罪的关系了。所以因为有这样子的结果，上帝没有把我们丢一边了，他没有说哦，你现在有这种罪人的，我对你没兴趣，他还是爱世界了，所以他还是给我们一条路。那条路是什么呢？就是信心。信心对什么有信心呢？对上帝的命令，对上帝的承诺的地方，对上帝对我们有应许的说法。所以我们有一条路是可以走的，一条路是可以依靠上帝的，来依靠这些
糟糕 的结果了。所以 你看在15节那个结论是什么呢？他被救了以后呢，那个生病的人被救了以后呢，是结果是什么？只要他犯罪，他会被怜悯。所以你要想想看，这个罪跟医治这个生病的人的关系是什么？关系就是说，终点是他的灵魂，终点是他的永生，终点是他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不是他的生病了。重点是这个了，所以你医治他的方法呢，是医治他跟上帝之间的关系，这个才是重要了。你生病了，那是另外一个事情。主题是你跟上帝之间的关系，我们要认罪，我们要求神医治我们之间的关系了。所以呢，雅各在17节跟18节就用以赖姐的那个方法来做一个立场给我们看了。以赖姐的主题就是说，他面对那个时候的拜偶像的人，我们也有面对拜偶像的结果，就是罪嘛，这是很大的一个罪。所以我们互相为我们生病的时候祷告的主题，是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不是我们的身体的生病的主题。所以我们离开这个部分呢，就是要强调一点，就是说你是真正的基督徒的话呢，你要相信祷告是有效果的，你要相信祷告是有力量。他的力量呢是什么呢？在哪里呢？他的力量是来你跟上帝之间的关系，这个是主题。所以我们被救是以我们的得救为主，然后得救你也可以说，有人会这样子分析啊，他们看了这一段经文，他们会分析说，事实上我们的得救，将来我们在天国的时候呢，我们的身体是怎么样？是被医治啊，是不是？我们是会被医治啊，我们在我们将来在上帝的面前的时候呢，我们会有一个新的身体，不会受腐化不会羞愧的一个身体。是我们不会 再有痛苦，不会再 有生病，不会再 有流泪的。所以对啊，我们是会被医治啊，可能不是现在，不是今天，不是这个刹那被医治啊，但是终点呢，我们要真正的医治的话呢，我们要求神来得救我们，那有一天我们的身体是会被医治的。所以我觉得呢，我觉得15节是一个很难了解的一个经文，很多很多牧师都用各种的方法来解释啊。但是我自己的想法呢，这个15节是以得救多过于以医治，但是得救跟医治是很类似的一个东西，就是啊，坦白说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了解这一点呢，我们现在看看那个19节到第20节，我们还可以比较了解，我们可以比较 看到那个哦，这个19节到20节，这跟其他的关系是什么了？你可以看到那个 link 在那边了。所以19到20节呢，就像20节跟16节一样，你看看你们圣经20节跟16节的有一个 link 在那边了。所以我们的罪跟生病是有一个 link， 我们的得救跟医治也是有一个 link。 所以19节他重复的强调一点，就是说他一开始说我的弟兄，很多版本都会说弟兄姐妹，那是对的，没有错，所以你的版本说弟兄姐妹也是对的，
但是希腊文是我的弟兄。强调这一点是什么呢？就是说弟兄是新的人，是真心的人，不是假心的人。那真心的人是谁呢？就是知道上帝有医治的力量，但是更重要呢，他有得救的力量。所以得救的力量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需要有永生的态度来祷告的时候。所以我们可以到回到那个我们的眼睛是要往远看的，就是耶稣要回来的个事实啊，都有关系，你看到都有关系嘛。所以呢，你们有没有人帮助过一个人说，口头上说他是基督徒，但是他是明明的在犯罪中？你们有帮过一个这种人？我有啊，我在基层里边有一个同事啊，他在那边一方面说他是基督徒，一方面乱来，跟一个他已经结婚了，跟另外一个女人乱来了。我跟他说，你这样就证明你不是基督徒啊，是吧？哎呀，这个跟我的心性没有关系啊，说是有明确的关系啊。你可以做这个的话，就表示你不忠实上帝；你可以做这个的话，你就表示你不相信上帝在看你了；你可以做这个的话，你就表示你不相信有一天你会被审判了。叫你怕审判的话，你就应该怕做这个了，就表示你轻看这个审判了。你看了现在的舒服多过于你看你的永生的好处啊。那你觉得这样子 的几个礼拜的好处比这个重要吗？你不是真心，你是假心的。我就这样子很凶的跟他说了。后来呢，他还是解决这个问题啊。他跟那个女的分开了，还是有勇气跟他太太说明了。哦，我都知道，因为他太太也是我的同事啊。你有没有这样子帮忙过一个人？哦，这个真的是有福啊！看他们把上帝贬低一位，真的是有福，真的是不一样啊。所以，这种是一个挑战嘛。你用这个方法往前走，真的是一个挑战。我没有跟你们说这是很容易的，我们做基督徒本身就是很难，但是你做基督徒，你是愿意面对这个难处。所以我们离开这个雅各书之前呢，我们下个礼拜我们是会开始那个就业的路德记，但是呢，我们离开这个雅各书之前，我们要问一个可能对一些人是蛮难过的一个问题，要有勇气面对这个问题。我们要问一个很刺激的一个问题。你看看第二十节，坦白说，你是在乱走的那个人。我是你是把会乱走 的人抓回来的人。你要很刺激的看一看你是哪一种。你记不记得诗篇第二十三篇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诗篇吗？你们大家 都大概知道了。诗篇二十三篇的有一个主题，就是说每一个羊群都有一两个羊总是都会跑掉，总是都会去做坏事，总是都会去迷路。我知道 我在农场 有上班过的，就是总是就是有一两个，而且是都是一样的，他们总是就会迷路了。你叫他们都来，他们乖乖的，他们都来了，除了那个两个以外，他们就是远远的跑，
其他的都是跟你走，其他的都是往另外一个方法走。所以你就要想办法抓回来，把他们抓回来。然后那个诗篇二十三篇，让我们看到有两个方法来把他们抓回来，有恩典跟怜悯。所以我们的教会有的时候会这样子的，我们的教会的人群也是有跟这个羊群一样，总是会有一两个是会乱跑，总是有一个两个可能看了那个我们对面的那个耶和华见证会的那个教会，说哇那个教会好大，哇他们的车子都是好车子哦，哇他们的好像很有钱的样子啦，是不是？你有没有看他们聚会的时候呢？说哦，那我是不是我去看看吧？看了没关系啊，就好奇啊，我就看看了。你去看看，你就会火。为什么你可以去看看？就表示你不觉得这个是真的，你不觉得上帝是会审判你的。你不觉得那边跟这边有什么差别的？你觉得上帝是要跟着你走，不是你跟着上帝走。所以呢，我们要坦白跟我们自己的说，你是会乱跑的人，还是你是会专门把那些乱跑的人抓回来的人？弟兄姐妹，你要做哪一个？我们真的是要好好的思想。我们那个加拉太书六章一节就讲得很清楚啊。我们要看到一个弟兄和姐妹是乱跑的话呢，我们真的是要用温柔的心、爱心的方法来把他追回来。我们没有办法用爱心的、用温柔的方法，我们自己都会被影响到了。所以呢，我们真的是要用上帝供应给我们的恩典，跟怜悯对他们。所以第一个，我们要看看我们当中有没有会乱跑的人；第二个呢，我们要用爱心。用恩典，用温柔对他们，把他们抓回来。但是弟兄姐妹，你是会乱跑的那种人，就跟我们说吧，我们会帮助你们。我们祷告一下。天父的父，我们真的是谢谢你，让我们知道我们是总是会乱跑 的羊群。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太舒服了，我们会乱跑。我们看到一些跟你没有什么关系的，我们还会好奇的，就想那边去看看的。哎呀，我们这样子的真的是有火的。求着你怜悯我们，求着你原谅我们，求着你带领我们，给我们那个扎实的心。就像雅各说：“你有信心吗？你给我看，不要跟我说，你给我看。”所以让我们在这边听到这个道的人，让我们都听进去了，让我们变成是有真正的信心的人，是可以活出来我们的真正的心，是有耐心的心，是有忍耐的心，是往前看的心。但是不容易，我知道是不容易的，因为我们是永远都会看你有看错，所以求着你对我们用温柔的心对我们，用恩典跟怜悯的方法对我们，带我们往前走。这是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谢谢你。